这个男人在1米厚的冰层上凿出一个洞，他在鱼线上拴了一块小石头，再把石头放进洞里不停地抖动，然后朝里面吹气。短短几分钟后，他就用鱼叉插上来好几条鱼。这样的钓鱼方式简直让人大开眼界。一起来看看因纽特人独特的生活方式。这里是北极的秋天，到处都是白雪皑皑，此时气温达到了零下30摄氏度，一阵阵刺骨的寒风呼啸而过，黑牛们只能挤在一起互相取暖。这片雪地里的第一已经被吃得差不多了，为了让小牛犊活下来，他们必须到其他地方寻找食物。牛群首领在前面带头冲刺，他们就像一阵风一样迅速消失在视野里。除了动物以外，生活在这里的因纽特人也一样需要食物，他们长途跋涉翻山越岭，希望找到一个食物充足的地方。无论走到哪里，因纽特人都会带上全部的家当。没有雪橇，他们就用2哈代替，所以每条2哈的身上都挂满了行李。但是厚厚的积雪让人和狗都走得很艰难，更何况他们还是负重前行。当他们走到积雪较少且有大山抵御寒风的地方时，他们放下行李，打算在这里安营扎寨。接下来第一件事，大家就是要搭建雪屋。他们必须在天黑以前完成，否则会有北极熊或者其他野生动物出现。男人们开始切割雪块，女人们配合着做一些简单的工作。小孩子不论到哪里都爱玩，他们要么学着大人建房子，要么逗弄宠物，一个也闲不住。大人那边井然有序地进行着。几个小时后，雪屋终于有了雏形。女人开始细心地检查，不放过任何一个漏斗。为了让屋内更加温暖，几个男人齐心协力，将一块超大的布盖在房顶上。它是由好几张驯鹿的皮毛拼凑而成，可抵御寒风，也可做衣服。直到傍晚的时候，因纽特人的新家才最终建成。第二天一早，屋顶冒着热气，不知道的还以为在煮饭呢。红梅一家正在屋内陪伴孩子，由于他们长期不洗澡，小女孩的头上长了很多的虱子，红梅和丈夫只能动手帮她清除。小女孩迫不及待地想要下地出去找邻居玩耍，为了避免她生病，红梅答应她，只要乖乖穿好衣服，戴好帽子手套，就让她去。小女孩瞬间变得无比乖巧，红梅和丈夫眼里满是疼爱，夫妻俩还给她搞了个绳子，让她拿去拴小狗。她安心地拉上小狗出门了。女儿出去后，红梅开始给丈夫做起了鞋子。她使用的线由驯鹿背筋制成，而鞋子则用驯鹿的皮来做。这样的鞋子穿在脚上既温暖又牢固，而且还可以穿很长的时间。鞋子做好后，红梅和邻居翠花要出一趟远门了。他们拿上铲子，拉上厚厚的皮毛启程了。小女孩发现妈妈不带她，竟然哭了起来。相信很多人小时候也是这个样子吧，妈妈走到哪儿就要跟到哪里。远在几公里外的红梅并不知道女儿哭得如此的伤心。此时她和翠花来到了一个小山坡上，他们用脚搓了几下地上的雪后，然后用铲子把表面的积雪铲走，里面露出了一些植物，他们可以用来烧火。他们要尽可能的多挖出一些才够用。远处突然出现了一只小白兔，但两人干活干得太认真，压根儿没发现。他们把地都挖出了一个大洞，任何一点有植物的地方都不放过。几个小时后，他们满载而归，两人都挖了不少的东西。与此同时，红梅的丈夫也在收拾东西，准备出门。为了养活老婆孩子，他和其他2位邻居打算去冰面上钓鱼。调皮的小女孩也跟着一起出发了。他们很快就来到了目的地，3个人每人选择了一个狩猎点，然后开始凿洞。要凿开1米厚的冰层，需要耗费一些时间和力气。不过因纽特人能在这样极端环境下生存，没一点能耐怎么行？几分钟后，其中一个男人就成功的将冰层凿开。他用力地旋转着里面的冰块，想让洞口更大一些。紧接着再用铲子把多余的冰块铲走，之后就是最关键的一步。他拿出了一个带孔的小石子，拴在鱼线上，然后把鱼线放进洞里。他一边不停地晃动小石子，一边往里面吹气。这样做主要是为了引诱鱼儿上钩。没想到效果立竿见影，在短短几分钟就有鱼浮上来了。男人用鱼叉用力的一插，美味就到手了。他继续用同样的方法，依旧很奏效。
插上来的鱼依然活蹦乱跳，他只好将它排晕。另一边，2位邻居已经收获满满，男人也不甘落后，继续坚持。结果令人欣喜，他眼疾手快，迅速插中了一条大鱼，把它敲晕，扔在了一旁后晾着。之后接二连三的有鱼上钩，很快他就有了10条了，足够一家人吃上好几天。当他将鱼打包的时候，他们全部都冻上了，就连鱼叉也结成了一层厚厚的冰，只有用刀才能将它切下来。回到家里后，男人的妻子红梅开始用捡来的植物烧火，准备煮鲜美的鱼肉当晚饭。他把鱼切成小块，扔进锅里，用大火炖煮。另外2个男人找了一个合适的地方，把剩下的鱼储存起来，搬上一些石头压在上面，再捧一些雪盖住就行了。这样既不怕被其他动物偷走，也不用担心食物会腐烂，可以说这是一个完美的天然防盗大冰箱。回到红梅家，他们一家3口已经吃上煮熟的鱼肉了，冒着热气的食物就是美味。他们大口大口地吃着，内心超级满足。平时他们一般只吃生肉，一来可以补充维生素，二来也没有燃料可以烧，所以他们倍加珍惜这一顿来之不易的熟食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